小螃蟹。白桃子。一抹红。即間嚟迄落哈，啊無即名即幾隻方便啦，即幾數幾隻個。カメラ就是。对，摄影机啊。摄影机哦。哦，这是有。可以照相吗？可以啊。哦。什么牌的？GoPro。德国的。不是，美国的。美国的。发表感言啊，来。你说。哦，那个那天没去逛。GoPro。Go。GoPro。对。你在沙瓦1万多块吧。1万多块。对。这安尼方便啊。对。这很清楚，而且又防手震。对。防什么？防手震，你拿着这样。你看起来安尼。这是摄影机那边定格啊，较主人的。哦，你爱看山，你看哦，这山也袂歹。它的岩石都不太一样。这有收音的项目。有啊。你现在有收吗？有啊。你讲的都成为。你后置的，可以不要声音的。对啊。这个可以跑步。
这个没有一个手持来就不行，这样拿还是手会酸。对啊。在看书吧。水力发电，这是台电的。这边很长，